做什么姑宝？我们做什么姑宝？猴子尿。它只是我们的猫吗？它还是我们的什么？宠物。还有我们家里的成年之一吗？是。我一个猫。被治疗。你今天处理尸体有什么感想？难过。你懂妈妈为什么叫你处理尸体吗？为什么？因为那是我们的责任的，要养它，到死那一刻也是我们要负责，明不明白？刚才你怕它，你逃避它，有没有？你可以嫌弃吗？死了。是我们家里面最会捉老鼠的一只猫，也是一直吃一点点而已。它病了好几天，今天它死了。它伤风咳嗽到死，昨天它呼吸不到，前天是吗？它呼吸不到，昨天它躲了一天。今天显现在 store room 看到它死了。更是寄养在人家家的猫，不更是你想到什么？难受。妈妈很坏是吗？叫你处理她的尸体。我有白做。你懂生老病死就是这样吗？所以也不要珍惜活着的任何东人或者猫。要不要活到珍惜？你懂为什么很多妈妈不接受小孩子养动物？他们就是接受不到这样子，不懂怎样面对。宝贝，姐姐呢？我爱你，不要哭了。他会化身蝴蝶回来看我们，好不好？我今日搞咩？点解你唔帮我按摩嘅？你帮上次按摩，唔理我嘅。容易吗？我容易吗？你说我容易吗？擅自把我当床？我这个妈咪容易当吗？你看一只两只啊，三只把我当床，不要走了，起来了，我要上厕所了，老板小姐，小姐，我干喂呀呀，浪浪而已，这群风